总是在关键时候出问题。许小姐，依照我们琴行对教师的考核标准，我知道，对不起，打扰了。哎，不过你看起来还是蛮有亲和力的，然后整体的演奏呢也都非常的好，只有一点小小的失误，我相信你以后在工作里会非常的注意的。你的意思是，我被录用了？是的，恭喜你，正好我们老板也在。 刚听你弹完一段，还不错。许小姐，我看你很眼熟，你就是江南的女朋友吧？是。哦，你们两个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哦，就最近。哦，哎，那你来我们这儿上班，他不会有意见吧？不会啊，他会有什么意见啊？我的意思是。 他毕竟是个公众人物，他可能不太想自己的女朋友抛头露面什么的。我又不是娱乐圈的人，我也得工作呀。行，那从明天开始，你就是我们琴行的老师了，一个小时600，一周3节课，怎么样？600？我看招聘信息是300呀。很少会有应聘者觉得自己薪资高的呀。不会不会，当然不会，我一定会加油的。那我就先走了。 拜拜。你不会是又看上？